啦，欢迎收看《新手爸妈日记》。这一集很有趣哦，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蔡老贵现在晚上睡觉啊，越睡越久了，对，不会一直醒来了，对。但是我们发掘一个很厉害的秘密武器，可以让他熟睡，就是进入深层睡眠，安心的睡。它有一个专属的摇篮曲、催眠曲，很有用哦。知道什么催眠曲吗？我知道。我们先来看这个 VCR 偷拍的片段。哦，大卫，你睡得很熟呢，是不是很好睡？很好睡呢。那个不是音效哦，那是我自然发出的声音。蔡老哥就这样在上面睡得好爽哦。我觉得很奇怪，他平常一点点声音就会醒哦，然后他躺在你旁边那么吵，他不会醒。这就是安全感，对不对？对，有个安全感，躺在宝宝这个胸口听他打呼，特有安全感。对，然后呢，我们做一个实验，我们把刚刚那个影片录起来，然后用手机播，这样会不会变摇篮曲呢？有没有像？来看一下。睡着了，厉害吧？嘿，你很捧场呢，很好睡了哈。哦，那你再放一件我的内裤，然后再播那个手机铃声这样。为什么是内裤？内裤味道比较重啊，内裤放内裤不错，你就抱着内裤好不好？然后就听我打呼的这个铃声，就很好睡了。学起来好不好？我们开放这个连结下载。你会被别人小孩做？不会，我转成 MP3，好不好？我放在云端，下面自己去点这个说明栏位哦，大家开放下载，试看看，然后来跟我分享一下好不好睡？你家的宝宝有没有用？原来是要听我的打呼声睡得着哦。我才不能吃到放屁，他会。你怎么可以边吃边补啊？厉害哦！哦，厉害哦！好好吃。